看到哦，就是几个问题。一方面呢，刚刚大家在画面当中看到了，我们截图出来哈，你可以看到，其实呢，在法国本月稍早公布的1000人以上的调查就显示，80%受访者都认为冷气不环保啊，还在谈环保吗？都已经要热死人了。可是呢，竟然还有人要继续这样的讨论，那也有人看到真的是热到受不了，所以说呢，就不禁想起。这个中国大陆哈，你想想看，如果说今天会发生这种情形的时候，他们会因为说有没有冷气、有没有电扇这样吵成一团吗？没有，然后结果真的有外国人哈，他们就这个法国人啦哈，就po文说中国偏远乡村小农的猪啊。比法国最重要的医院的患者还获得了更好的待遇，然后呢就分享了这个是中国农村，然后呢这个冷气就在那里吹着那的猪啊，这中国猪的命啊，比这法国医院的患者还要来得好啊，那更不要说这些鸡啊，法国的鸡也挺可怜的，牛呢也是热坏了，那他们没有冷气吗？好像看起来都找不到冷气在哪里啊？然后法国家禽行业协会就在算几十万的家禽死亡，然后呢，甚至这个牛啊都因为一个高温，吃东西都变少了，喝水增加，结果因此牛奶的产量都下降了。哎，赖老师，以前你在法国那时候那么多年，你有看过像现在这种情况吗？逼得连法国人都去看到来转分享这个中国猪的命还比较好这种发文。我觉得气候暖化是真的已经发生了，好严重哦。这个川普啊，特朗普先生，你要重视啊，因为美国不参与，美国不来认真的参加这个全世界抗暖化的活动啊，那解决不了问题了，因为美国是全世界消耗电能最大的一个国家啊。温度真升高。我在法国读书，我在法国待了6年啊，每一年平均就有一天是最高温36度，就有一天，所以真的不需要冷气。哦，那连我在读书的时候，连电扇都不太需要。哦，真的是不需要。但是在几年前的时候，我已经发觉到要了，所以我已经跟孩子说要早做准备。对。那今年你看这一次，我们2个也跟小孩，因为2个小孩都在那边嘛，有的在工作啊。对。另外一个还在读博士班，很早就有提醒他们要多准备。还好这些小孩都有听进去，所以他们就是很早就开始买了。然后我去说。还好有买。有买啊，也坏了一个，然后因为他们的家电用品没有我们中国大陆好嘛，那现在除非他们愿意把门打开，不然他们不愿意打开的话，他们紧急的从中国大陆调货，我觉得还来得及，用空运的都还来得及，不然的话会热死人。我们以前过去就已经有过热死人，对，每一个夏天通常都会有热死啊4、5个老人家左右，所以那个时候我还记得我读书的时候，那时候那时候是密特朗总统，他都很沉痛的说我们要向中国学习，他说我们要像中国人他们那么的孝顺父母，啊，然后都会关心父母的情况，为什么？因为很多热死的都是老人家，然后没有人知道，孩子也没有跟他们联络，结果是邻居闻到臭味了，但是我觉得他们。几十年前都是要向中国学习，现在他们要向中国学习的已经不只是中国的文化的问题、传统文化，连这种人民生活的基本需求都应该要满足，都没有照顾好啊。法国人如果再这样子搞下去的话，对，还真的会热死更多人了。这次已经热死上百个人了，再热死的话不得了。